他哦，这没问题啊。我跟你讲哦，常常是这样的哦。我后来发现哦，在2015年哦替小英辩护的时候就有讲过这个，哎，还好的，这船走过必留下痕迹。第一点哦，这个是很早很早以前，你要知道，我爸爸当时最大的愿望哦，就是我回新竹医院当院长，所以就很多都帮我准备好了，但是我就一直没有回去当医生嘛。那这是这样的哦。那个作为那个游览车停车场用是最近这2年多才有，以前是没有的。那我们会这个很简单嘛，该补所得税的要补，然后该捐出来没问题的，反正这个对我来讲钱我是啊，可是这个我会捐出来没问题。我还拜托那个黄国昌找一个律师，你知道吗？来处理。我说，哎，你来我们这里，知道吗？你就来扮演那个第三者的黄湖记的角色。所以这个我也拜托黄国昌会找个律师把他这一切都处理完。那因为北市长时期其实就有申报这一块土地了，但是是不是一直都是家人在处理的？不是啊，我跟你讲哦，你们不要讲，我都还不想有这块土地了。因为第一点哦，平常都是。因为我爸妈留在新竹嘛，那个每年会报账的是陈佩琪，我根本从来也没有再看过，我不会有那个什么炒房的念头了，这个根本这个也不是我们当医生的专长了。像昨天是不是有反对那个要侯友宜说的要设特征区，那理由是不是觉得说怕权力集中在一起？那其实这样的哦。这个是这样的哦，我们一直在幻想说我们这个时代要有包青天，为什么回事？因为就是司法不公平嘛。如果司法是可信任的，为什么要搞个什么特征组？而且还一点呢哦，这个已经在告诉，如果我们要设特征组哦，等于我们在告诉我们的国民说，法律之前人人不平等啊，就是说高官只有谁可以办，这个不太对的。我倒觉得这样的哦，刻意去。凸显那个特征族在理念上是不对的。主席，你觉得你昨天辩论你给自己打几分？因为好像你都在凸显这样，但是蓝绿都在互骂，是要凸显蓝绿都在互骂？不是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昨天他们跟我说那个是政见发表会，没有跟我说那个是辩论的，所以我到一半的时候我都在觉得奇怪，今天怎么一回事？他明明就政见发表会嘛，就每一次每10分钟，然后三次。所以意思就是说，让你有九个10分钟来阐述你的哦，如果你要当总统，你的国家的愿景是什么？应该是讲这个吧。如果要辩论，那个是另外有辩论，然后就蛮惊讶，奇怪，昨天在干什么？